评论区有个小仙女说，她家的天堂鸟要去天堂了，这让老公想起了他的天堂鸟。据说这株天堂鸟认识它的时间比我认识它的时间都长。刚来的时候还是一个小宝宝，现在已经长成大姑娘了。天堂鸟之所以叫这个美丽的名字，是因为它的花就像一只可爱的小鸟。因为我家植物太多顾不过来，所以它还一直住在这个美植袋里。今天老公打算给它换个大房子，相信他一定超级感谢那个评论区的小仙女。根系长非常好，非常旺盛。这个房子好像有点小，老公又给他来了个大的。这回大小应该合适了，不过稍微有点深。老公说要给他做一个隔水层。